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am， 欢迎收看山姆音响的频道。今天要来修一台 Westlake Audio 的4路4路分音器，我们开始吧。这个我大概在去年吧，我也弄过一台。那最近这个发烧友又送了一台来，叫我们做一下基本的检查。那他是说在家里听是没什么问题啊，他只是想说确认一下那个分频点、那个输出大小跟那个位置是不是一样。所以说我们就先来做一下检查。好，机器我们架上去了。那它的几个基本的频点的位置呢，在网络上查的资料结果，大概就是我上一期讲的，大概就是200，然后1K 跟4K 的上下。那我今天就是稍微做一下检查。那我们用表来瞧一下，就是输出的电压正不正常。我们先看电源的部分。DC 电是10几伏的样子，18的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看一下电源部分有没有正常。电源看起来都是正常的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低音的部分。那我刚刚已经稍微看过了。低音的部分就是大概200上下，那我们这两边大概都是200左右。好，那个振幅的大小是一致的。好，那个振幅大小是一致的。好，两边是一致的。然后中音部的话是，好，中音部就比较小，因为它还不到频率里面。它的中音部是1K， 所以我们这边把它调成1K。好，我们大概就看一下1K 的部分。1K 我们把振幅拉大一点，比较好观测。好，两边振幅是一样的。好，这看起来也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就是中频的部分到4，所以1，我们再调大一点，大概2，中频的2，所以两边是一样大的。那我们再看大一点的4，这个是4。两边是一样大的，然后这个是4，好，这是4，所以这个也是4，两边是一样大。一格，这个差蛮多的，这个给它调回来。
好，高频比一样。好，然后这边再转回去4K。4K。多了2格，好。好，刚刚我们初步看了一下，你也看到我在前面在做那些动作，它的低音跟中频的部分都没有大问题，高频的部分它的增益点有被调动过，所以说增益点的部分我们再把它调回来原来的大小。现在目前看起来是4个点，其实是完全一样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来确认一下，就是我们刚刚调动的那些增益的大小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就是高频的部分，我们以10K 为基准。好，它这边是几乎满格的状态。这个也是几乎满格的状态。好，那再来就是中频的部分，4K 点，4K 点现在还没有开始在工作的状态，所以10K 以下应该都10K 以下应该都没有讯号，包括中频应该也没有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把它转到4K 来。大概啊，你会发现它的中频就有讯号，而且格数是一样的。好，你就会发现高频的部分的 3.5K 讯号也是有的。那它的频率越高的时候，它就会越来越小，就越来越大，因为它会越来越接近高频的部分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这一边，它也是一样。好，这个时候中频就应该会比较小了，它就会比较不接近原来的那个中频的部分。我们现在把频率再往下调，好，你就会发现中频的 2.7 出现，然后它一直到中频的最低点大概2K 左右，也就是接近这个不是2K 1K 左右，它就会越接近在底下的这一块这个测试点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再调小一点。这个是1K， 我不能再下去了。然后这个是1K 的部分，那我们就看1K。好，我们就看1K， 好，1K 是一样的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中频的部分的位置也是一样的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再调更小一点，大概在200赫兹左右。好，这个就是低频的部分，这个就是低音的部分。好，它也是几乎在满格差1格的状态。好，所以目前这样子看起来是这台的问题已经解决了。其实它也没有什么问题，它就是频点被动到了，因为前一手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就被动到的这些频点，不是频点，那个增益的大小，这也是正常的啦。好，那我们这期的这个四支音录的分音器的这个检查，我们就到这边结束。那如果你对音响扩大机有任何的问题，我们欢迎你的留言。我们更感谢你的订阅，我们下期见，再见，拜拜。